今天又开始去上学了，小十一有点感冒，这2天好了，今个还去给他送学校去。哎，骑俺的小电轮去送老十一上学。啊，好，学校了，上学。好，乖，下来吧，下老师来接你。啊，走，2天没有上又生分了。好吧，好了，好，走。十一给这叫走嘞。4点20了，赶紧去接了棉袄吧。接了十一吧，骑完了电轮儿，学校了，来接了小十一，到学校了，接了小十一嘞。哎呀，小棉袄，哎呀，开心不开心呢，宝贝儿？开心。咦，老师又给你扎的漂亮了小头发，真的好看呐。乖乖，叫姥姥看看乖。哎呀，怎么那么漂亮啊？明天还上不上了乖？拜拜。咦，这个小朋友给你拜拜了。那小背个大肚包。站这门，对这门了乖。在这门乖，在这门没后头，慢点乖，慢点。你养老啊可爱，这给钱弄了乖，那门啊可爱，抽烟吃了，还吃个馍馍，还吃个香蕉啊乖。你今天吃馍馍啦？吃的啥菜呀？老问你吃啥菜嘞？看给俺娘高兴嘞，给俺娘满箱子，看给俺开心嘞。那叫老给你打开，宝贝，你喝不喝奶？喝叫老给你打开，真是得劲。呀，真是得劲，乖乖。瞅着姥姥推了衣裳，搁这来了。老爷的铺，哎呀，叫你的经历。就是我。